主料：五花肉200克，葱8克，姜5克，啤酒30克，新鲜山楂2个。辅料有5毫升盐5克，花椒3克，八角1个，香叶1片，冰糖5克，老抽6毫升，料90毫升。准备时间10到20分钟，制作时间30分钟到1小时。准备新鲜的五花肉、葱和姜。五花肉切块，葱姜洗净切断备用。起锅加水，把切好的五花肉和葱姜冷水下锅，再倒入适量料酒，水一直保持沸腾。捞出五花肉，准备花椒八角、葱姜和一片香叶，两个新鲜的山楂洗净去籽，炒锅放适量油，下出山楂和香叶以外的调料，炸香后倒入五花肉，加适量老抽上色，煎开水，倒入适量的啤酒，没有可以放料酒，大火煮开。大火煮开后，转小火煮10分钟，汤汁剩一半的时候放盐，太晚放不入味，再煮5分钟，转大火收汁，一定要不停的搅，不然容易糊锅。出锅撒葱花，烹饪技巧，五花肉一定要冷水下锅煮，加水的时候添热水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